台湾前舰操演水下作战，瞄准敌军舰队群发射鱼雷，致命一击。台湾除了两艘训练用的嘎比级以及两艘等待升级的舰龙前舰外，蔡政府国造前舰动工，装备陆续到位，尤其是红区装备、声纳系统、战斗系统以及潜望镜都已经获得美方同意，很多都是跟美国现役或者是跟美国的一些系统上面有在过做一些调整之后的一个跟的一个新的一个产品。那这一些其实对我们来讲的话，我们的水下战力其实比起过去来说绝对是会有很大的一个帮助。美国雷神公司开发水下声纳，正好是台湾欠缺的红区装备，已经获得美方同意许可。尤其是这还是美军现役核动力潜舰同款装备，要抓水下噪音较大的中共核潜舰不是问题。关键技术连中国、北韩都想学。另外还有最先进的洛马公司战斗系统，整合鱼雷甚至潜射飞弹，锁定共军水面军舰。鱼雷强大破坏力足以把中共航舰炸飞折成两半，而这次的红区装备最后一项美国大厂最新款的潜望镜，还传出台湾加入合作研发，陆续用在最新的美军核动力潜舰，等于需要外援的红区装备、声纳战斗系统以及鱼雷飞弹设备都是美军现役最新装备，压力可跟导航系统，台湾则是有能力自制或者合作生产，让台湾海军国造潜舰未来对中国舰队群产生相当大的战术吓阻实力。三立新闻萧宇智、陈彦豪台北报道。